萝卜煮水赛人参，3个几块钱的小搭配，寒咳、热咳都用得上。萝卜又叫来福，老祖宗记载它可有利五脏、定喘咳、化积滞的功效。教你这3种经典的用法，学会了隔三差五少往药店跑。第一，如果是吹风后受凉咳嗽、嗓子干痒、吐不完的白痰，这种寒咳表现的，就可以用白萝卜半根加1小块生姜、红糖煮水，它能够温肺散寒止咳。那第二呢，像感冒或者流感、咽痛红肿、吞口水都费劲，还有黄色粘稠的浓痰，那这多是热咳，可以取白萝卜和雪梨5片的枇杷叶，记住要把那个毛给刷掉，然后一起煮水，能够清热润肺、止咳生津。那第三呢，如果老是干咳，隔几分钟就想清清嗓子，没有痰或者只有极少的粘痰，感觉肺都要咳出来似的，那这多是燥咳。试试用白萝卜半个、15克的百合一起煮水，然后加1小勺的蜂蜜，可以滋阴生津、润肺止咳。你都学会了吗？